好，我现在广州，可以看到此时此刻广州下好大的雨啊。先说一下今天时间吧，今天时间是2025年7月9号晚上的9点55分。这个雨的话是受到台风影响的。因为据了解，这个台风原本是往这个华东走的，但是的话它不走了，它掉头了。使得广州的话，接下来几天都会下雨。哗哗的下。那里就是广州的北京路步行街。哇，这雨有点吓人了。可以看到不仅雨大呀，风也挺大的。不过也多得这场雨，让广州的温度没有那么闷热，那么炎热了。这几天广州的温度也是特别的炎热，主要也是因为受到台风的影响吧。等到这个台风过后，广州的温度就会下降到32度左右了，届时的话，广州就没有那么闷热。对吧？带大家看看这里的下雨广州的现状。哇，这里很大风啊！积水了。我看了下天气预报，说这雨的话，明天会下暴雨啊，所以大家明天出门的时候记得带好伞，要不的话就会特别的麻烦了。而且更关注一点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广州即使下雨了，仍然是可以逛街的。因为这些就是广州的骑楼了。骑楼即使刮风下雨、出太阳都是没有关系的，都可以逛街。哇，这雨！好像是南风雨啊，因为看这个风。风大雨大的。
是有点吓人了，太大了。过不去对面了，因为这里没有骑楼啊。再走的话，我就迷失身了，因为这里真的是太大。他们有伞不用怕，我没有伞了，因为我看了这篇预报，我原本以为今天是不会下雨的，谁知道它下雨了。所以说这个天气的话，变化莫测啊。这边骑走可以走到广州的金山新城，不过这里离金山新城有点远吧。哇，做闪电！来一回就失身了。好了，由于时长的问题，那这个视频就先拍到这里。下个视频继续带大家来逛一下，看一下广州街头最新的现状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